各位这平安，平安，欢喜会当甲大家做伙谈。今日拢无看到咱的细件，我说一定是代表。后来咱当心来记得，做现行甲阮伫咧，当阮面对你话语时阵，你亲身家是帮助阮行你所欢喜的路，从耶稣基督圣名。今日咱开始进入耶利米书，耶利米是一位先知通常一般是大家叫伊真做是老目屎的先知好，咱来看有耶利米先知今日咱的周报咱的周报有耶利米书的导图咱若看遐会当知影较侪资料伫咱讲到遮，咱就较简单讲一寡就好用叫做是老目屎的先知是安怎？伊是南国犹大国的先知伫啥物时阵？迄阵北国已经去互亚述帝国已经甲毁灭去啊。所以南犹大是处在什么款的情形？就是南边有埃及，北边东北边有亚述，佫新兴起另外一个大帝国叫做巴比伦，巴比伦，这三个大势力大个国家，三国鼎立，犹大夹伫中，拢无法度做啥。因真做亚述的附属国，耶利米先知就是迄个时阵，伫迄个时代真做先知。一开始，伊用婚姻真做比喻，咱的有点有念，书会有念，就是讲。你少年的婚姻的爱情，你怎样伫旷野、伫迷捌正做的跟对我拢甲你记咧。耶和华讲，我会记记以色列犹太人，你甲我是婚姻的关系。恁进前，我领你为埃及出来，安怎甲你对待你，安怎甲你建立。我拢会记，我都记得。你要注意遮真特别。耶和华特别讲，我会记，毋过啥袂记？以色列人伊讲我会记。一开始用婚姻做比喻，伊甲以色列当作是啥物？新娘。各位兄弟，咱真做基督徒，咱看圣经遐久咱无感觉这遗憾。毋过咱想看卖伫人类世界无一个宗教，伊的神甲伊咧敬拜伊的人是即款关系，是婚姻的关系，无即款的关系是安尼。敢若耶和华上帝，甲伊的百姓是用婚姻做即个关系。来，伊佫接续佫讲咧。用献祭真做比喻，伊讲以色列你是啥物货？你是起头色的土产，你是起头色的土产，出熟的果子。咱知影，你出熟的果子要献互啥物人？以色列，咱嘛甲上好头生的羊群，也是头色的、起头色的，或者的土产献互上帝。耶和华讲，以色列，恁就是即款，你的地位就是头生的
剃头色，用遐尼水的关系来描写的时阵，你咱来去感受到耶和华上帝甲以色列的关系吼。我再甲写是安怎？情难舍，恩难忘，真正做水吼，你看一个看耶和华亚利米先知咧描写耶和华上帝，就是伊伫咧写人讲，我因为甲你是偌好的，你即摆开安尼对我，我因为甲你是遐尼甜蜜，你开安尼对我。各位兄弟，讲到遮，咱来去思考，咱甲咱的配偶。是即款的关系，各位兄弟，大家结婚的时阵感情安怎？真好吼。即摆咧，嘛是真好，这幸福，不要害我。大家结婚哇，做甜蜜，是讲结婚进前做甜蜜。毋过过3冬、7冬、27冬，可能。有一方的亲像耶和华讲的话啊，是不是？你敢无？我阁会记真嘞。咱进前是安怎？耶和华即摆表现出伊情难舍、恩难忘即款的心情甲态度。毋过，阁煞接落去，以前用婚姻诚做比喻，佮用献祭诚做比喻，来咧，即句话做趣味。伊讲，恁的列祖看我有啥物不义，你竟然安怎离开我？这咱和合本咧翻译的时阵是参考 King James Version 就是迄个咱定讲英文上古早上水的迄个译本，迄个圣经所以翻做做不义。其实若要照咱即卖现在语言来讲头拄讲啊遐水其实耶和华要讲的啥物意思？是讲我到底是做啥物代志？对，你安怎？竟然放杀我！你若安尼怀疑，较头一较合比较合得来。我做错什么事了？你竟然离弃我，你竟然离开我。各位兄弟，安尼有使咩无？你知影耶和华即摆咧创啥？耶和华上帝，即摆咧创啥？受气。知影毋是知影，即摆咧受气咧啥？在怨妒啊！在嫉妒啦！在嫉妒咱来轻调下到头前那个比喻，伊是婚姻婚姻的比喻恁竟然无爱我，恁到底是做啥物代志？所以我讲遮，我甲解说讲，即马情安怎？婚前拢了了去啊，拢长期拢了去，继续说咧。伊遮讲着讲，第6节，因也无讲，迄个带咱出埃及地耶和华伫倒落，伊是带咱经过旷野、沙漠甲深天的所在。抗旱、四运的地，无人经过、无人徛起的境界。第4节，我带恁入肥的地，互恁食因中间的果子甲好米，总是恁入来就拍垃圾我的地，互我的产业真最可恶的。这段经文耶和华在怨叹什么的？因遮列祖。拢无去搁去讲起因进前的故事啊，无搁去讲起进前耶和华救赎因的祖先的代志。所以讲，咱来记一件代志，基督徒，咱若去袂去即迄个救赎的经验，咱会袂去即上帝，咱会袂去即上帝。搁另外一件更较重要、更较可怕的代志，啥物话？当遮个以色列百姓因伫迦南地徛起的时阵，伊无去讲起演过的代志，搁演过耶和华上帝甲因的祖先伫迄个土地所发生的代志。当因
袂记即土地的故事，到落尾因会安怎？因会失去迄个土地。哦，这是以色列人因所经验过的。因袂记即上帝的救赎，依到因袂记即上帝。啊，因无搁讲起即个土地的故事的时阵，因会连因所徛起的土地嘛会失落去，哦，嘛会失。各位兄弟，其实我咧准备经文的时阵，看到即段经文，啊，我当我家己写安尼的结论的时阵，各位兄弟，你敢知我想到啥物所在？啊，我想到倒一块所在？台湾。啊，台湾是毋是？开始模糊是无？咱有咧讲即个土地的故事无？各位兄弟，咱敢有咧传讲即个土地的故事？咱敢有咧传讲咱救赎的经验？我进前吼，伫电视看到一个一系列的报道吼，啊拍到最好的一个影片吼，伊咧介绍啥货？伊咧介绍台湾吼，伫日据时代以来，遮有名医生，吼，啊遮医生对即个土地所做的奉献，啊所因的行医的故事，各位兄弟，恁知无？伊若介绍10个医生，有几个基督徒？啊，10个吼。基本上吼，迄个节目所介绍的医生拢基督徒呢。吼，迄个节目甲遮基督徒的故事，因的奉献，啊拍甲做好，拍甲做水做好的吼。介绍到做清楚，啊，你敢知影这支片上者好消息吗？是不是？好消息电台，是不是？还是新眼光电台？啊，拢不是哪一个电台？啊？大爱啊！大爱是什么？大慈济眼呢？哦，是，那边真的哦。我干嘛骗你？因为我咧看这部看尾看到一个医生叫做王金和，知影无？王金和医生知影无？乌角病的对无吼？啊，迄伫我母会中山教会咧聚会，所以讲哇，这个我知，这个我知，哦，这个我做识的，哦，伊刚有看到伊。啊，毋过吼，这部看了心内最艰苦的。是上咧传讲咱基督徒的故事，大爱、慈济，哦，伊咧讲咱基督徒的故事，伊拍即个节目，其实拢无介去提到遮医生的信用。敢若咱基督徒知影讲遮医生是啥物？基督徒是信靠耶稣的。即款的故事，敢毋是咱爱去讲的？各位兄弟。敢毋是嘛？应该是咱讲的嘛。当咱传讲遮医生的故事的时阵，咱会当甲伊所行做，甲伊的信用安怎结连出来，真最水的见证。啊，毋过咱无咧讲遮个故事，煞互啥讲去？煞互不教导讲去。哦，所以伊敢若以一个人文的角度，哦，人文的角度，哦，咧讲遮医生。哦，疼土地、疼人，介好。啊，无拍算，可能佫会甲伊的疼，甲因即摆大爱安那，吼，结连做伙，无注意拢掠做因是慈济的。各位兄弟，我要讲的是，咱若家己无去传讲咱救赎的经验，上帝会对咱即个群体离开啊，因为咱甲袂记住。虽然亲像耶利米即个先知讲的，即个上帝讲我拢会记住，啊，毋过以色列人安怎袂记住？咱无咧传讲咱救赎的经验，可能到有一天，
咱迄个大爱电视台搁咧播上，哦，台湾有名的建筑师，啊以后咱看到咱的所长了嘛，伫遐，吼，无注意人啊，这所长了是有教徒，吼，是慈济的，吼。哎，各位兄这，咱的救赎的经验，咱信仰的故事，咱爱家己传讲，对于咱的先辈，吼，咱的前辈，迄个水的生命、信仰的故事，咱来传讲。甲即个土地的结连。虽然咱所有新学医、所有读新学的老师，拢是对外国毕业，拢是对外国摕着博士，啊，毋过转来徛在即个土地，咱爱建立咱家己甲即个土地结连的信仰的经验。咱毋通无讲故事，像伫厝里，咱若无去讲咱阿公阿嬷做过啥物代志，咱的曾祖父安怎讲？阿祖，咱的阿祖吼，曾祖母，嘛是阿祖，咱的阿祖所做过一寡信用这水的代志，其实这个人会对咱的生活、对咱的经验摕去，这个人会总消无去。遐尼水、遐尼好的信用的经验，也是故事，就拢无去啊。啊，即摆咱要去拄着咱即个世界、即个世代奇奇怪怪的信用的教导，奇奇怪怪迄个无根无根的信仰教导，其实咱就无去啊呢。我们就随波逐流，那敢若雅各书讲的，哦，咱就随波逐流的无去啊。因为咱进前迄个深好的信仰的传统，咱无咧传教，咱无咧讲这个故事。各位兄姐，搁一摆提醒，若无去讲这个救赎经验，咱会袂去即上帝。咱若无去讲这个土地的故事，咱会失去这个土地。啊！耶和华上帝讲，恁无讲是啥物人无讲？哦，即马一个提名吼，一个叫名出来呢，啥无讲？祭司安怎？无讲上帝，恁个祭司无讲上帝。有奇怪咯，祭司是咧创啥？祭司是咧服侍啥物人？献祭互啥物人？献祭互上帝，所以无咧讲上帝，敢有可能？就哪亲像牧师，逐礼拜即个讲道，啊，毋过无咧讲啥物话，无讲上帝，要讲啥物话？我若讲道无讲上帝，我要讲啥？啊，我讲卡内基对无？啊，牧师讲道毋讲上帝，咧讲卡内基，你敢知啥物卡内基？黑幼龙，黑幼龙是卡内基伫台湾的代表。就是甲恁讲的物件是讲好，你们要有正面思考哦，好要 positive thinking， 吼，恁爱想，伊讲我明仔载要娶着一个水某，吼，啊你甲家己讲几届？啊，家己甲家己讲几届？100摆。啊？100摆。2摆哦。100摆。100摆，吼，讲到明仔载真正你着安怎？对，揣着水果，这个是 positive thinking 哦，这是正面思考。这袂歹啦，这可能会鼓励人，啊，毋过这是毋是福音？这是毋是福音？这毋是福音。所以，耶和华上帝这万谈，伊讲恁遮的祭司，恁咧献祭互我，啊，毋过你无咧讲啥？无咧讲我，哦，啊来咧。传讲律法的，哦，可能就是咱若到新约，就叫因文士，哦，文士，哦，恁遮传讲律法的，啊，结果是安怎？煞无熟悉我，就是讲，新学院遐的老师，吼，对圣经详细的，捌圣经，啊，毋过毋捌啥物人，毋捌上帝，
刚有可能，有没有可能啊？有可能呢。是下伊遐老师若无咧教，圣经无咧教上帝，安尼要教啥货？我甲恁知影无？即摆一个上夯的，各位学生，你好，知啥物叫夯？啊，上清的、上热门的课，啥物课你知无？啊，毋是认识上帝，毋是圣经，是啥货？教会增长。啥物叫教会增长？讲较简单，就是要安怎，互你教会的人安怎变较济。然后上帝伊会讲，恁教足济，啊，毋过你无安怎，无熟悉我。啊来，官长就是遮个领导者，哦，以色列遮个领导人，因安怎违背上帝？咱敢知影，为旧约开始，不管你是士师，还是后来的王，拢是上拣的，拢是上呼召的。拢是对上的遐得到迄个官兵，好，缺品哈，官兵，拢是对上帝的官兵来的。啊，毋过你竟然你是领导，你是迄个 leader， 啊，你竟然安怎违背上帝？啊，若违背上帝，伊是要照什么人的意思去做？照家己啊，照家己的意思去做，吼，摕到管理、坐官位，就袂记去上帝。摇花上帝，佮骂第四款人，什么款人？先知啦。伊讲先知是靠啥物人在讲唱古，在讲说预言？啊，靠巴力啦。先知应该要挖靠上帝，伊无爱挖靠上帝，伊挖靠啥物人？巴力吼，巴力来介绍一下吼，伊这个神定出来吼，伫旧约定出来。巴力先约看咩啊？对兄说是查甫神啊，查某神。啊？查甫是安怎讲查甫？你看巴力的偶像，雕刻的偶像哦，伊是有奶奶呢，还有乳房的呢，互你有几个乳房？啊，对兄这能有一个，很多个哦，伊全身躯拢是乳房啦。啊，你这款的形容你有是啥物意思？是咧封闭啥货？哦，孩子哦，生小孩哦，生很多小孩，不得力，多产呐，哦，不只是生小孩、生牛羊，还可以互你的土产安那。这济吼，啊巴力是查甫神无毋对，啊毋过最奇怪的是，它有母性的特征，哦，变来变去，这无啥物特别的所在吼。各位学生，恁敢知影观世音查甫啊查某的？啊，观世音菩萨查甫啊查某的？不然不理。查甫的呢，你知无？吼，迄是查甫的呢。后来煞变性变查某的，你即摆看观世音菩萨的偶像，敢有看到查甫的？可能你白人拢毋知迄是查甫的。好，伊讲即个巴力的神，即个偶像巴力，伊就是咧掌管什么？土地的一个神。各位兄弟，当以色列为旷野40天入去迦南地，伫遐安心。立命，伫遐咧好生活的时阵，本来是畜牧的民族，即摆变做啥物民族？农业社会民族对无？开始种田，哦，开始咧种葡萄、无花果，种这物件，啥物最重要？土地、水、阳光重要对无？所以，因就开始想要拜什么啦？哦，拜巴力。这介自然，啊，毋过无正常。哦，伊就开始拜巴力。所以，
耶和华怎么谈？伊讲我的祭司唔捌我，无我的祭司无咧讲上帝，又安尼做祭司，我遮个迄传讲律法的人，伊咧讲圣经讲甲偏向着，毋过唔捌我，遮我拣出来，我所互因权柄的遮个 leader， 拢违背我，我派出去先知，要传讲我的话的人，伊煞是我课生会巴利，这是耶和华上帝最受气的所在，所以伊讲，我要甲你争辩，我要跟你们争辩。咱知影上帝嘛是甲伊交冤家哦，我要甲你冤家哦，不止要甲你冤家，要到啥冤家？甲你的囝孙，好啊，咱来讲啦，来呛声啦，讲无清楚，呛无明白。耶和华讲，你去看，你看这个基体海岛，什么意思？反正基体海岛，咱无人知影。咱若看伊的英文就知影哦，原来是什么？塞浦路斯哈，塞浦路斯地中海比中间一个小岛，那你对巴勒斯坦巴基斯坦人家看起来就是应该西边，他说你们去西边的塞浦路斯岛，你看没啊？去基达的是因东边阿拉伯人，你讲你去西边看，你去东边看什么？看敢有啥物国家会去换伊的神？知影耶和华意思无？你去看咩啊啦？去看有啥物国家会甲伊的上帝换掉？虽然因遐的上帝在我的讲法来，根本就安那，根本就不算是神啊！对啊，你们可以明白那个心情吗？我看你敢是拢无啥了解，我讲一个例你就知啦。有一天当魔术就安尼讲，哎哟，固定教会会友，恁去西边看，去东边看，看倒一个教会换魔术的啦。敢有敢有倒一个教会去甲伊魔术换掉？虽然遐魔术拢无我遐搞，你知影伊意思无？有够臭屁无？耶和华上帝就是讲这啦。讲你去西边看，去东边看，无一个国家会甲伊的上帝换掉啦。因迄个上帝佫无算上帝呢，真正的上帝伫倒咯。我即些毋才真正的上帝，恁以色列人竟然甲我安怎？甲我换掉，安尼有气无？各兄弟，咱读一段经文来，会当感受到迄个耶和华上帝已经安怎？伊甲用要起笑，所以才会讲一句讲，天啊，你爱为即件代志戆影，你来戆影到啥物程度？荒芜掉了枯寂，你来变到点一句话拢讲袂出来，因为这无可能发生的代志。所以结尾讲两句话。讲耶和华讲，遮个犹太人，遮个以色列人，对我做两件歹代志。第一件歹代志，伊竟然欺杀我这个活水的泉源。第二件代志，因佫家己去挖，去开一个水池，掠做家己盖搞开一个水池，这个水池竟然安怎？无法度。滴水，对啊，这就是讲，我耶和华明明是活水的泉源，你无爱，你要家己用一个啥水池，这个水池根本无法度滴水，各兄弟，当耶和华咧骂遮的犹太人的时阵，我讲过，当咱咧读圣经，咱来看到啥物人？咱来对耶和华上帝咧骂遮犹太人，去看到啥物人？家己。咱家己呀，咱是毋是亲像遮以色列人？咱的祭司无咧讲上帝，咱的传讲福音的人毋捌上帝，咱的
丢了即事，安那背叛上帝，背叛上帝。咱的先知无咧我课上，各位兄弟，咱可能会问讲，咱遮的基督徒，咱若无我课上帝，无咱是要我课啥物？各位兄弟，在我看来，咱即个世代基督徒，我课啥物？我课咱的资源，我课咱的金钱，我课咱的奇奇怪怪的思考，我课咱的一寡较奥妙、较想袂透的一寡学说，要我课遐的变魔术的，讲奇怪的话啦，咱要我课的，颠倒迄个清楚、简单、明白上帝的话、上帝的教示，咱无要我课，因为迄伤过简单。我要较神秘的，我要较神秘的经验。我无爱迄种，逐款人，每一个基督徒拢会有的迄款的信仰的经验。我要奇怪的经验，敢若我有，别人无。其实，咱的上帝，其实嘛是对咱安尼讲：我到底是对做毋对，你竟然离开我。你竟然去接受这个世代这个学说，这个干那要互你的量增加的这款的学说，干那要互你讲一寡奇奇怪怪的话，这个学说，耶和华上帝会对咱讲，我到底是做毋着啥物代志？基督徒你竟然离开我。诚做基督徒，毋是要诚做一个好人，嘛命。诚做基督徒，是要诚做甲即个上帝性命有结连的关系。各位兄弟，即个世界所介意，即个世界所教人，即个世界所高举的，往往毋是咱的主上帝所欢喜。咱要挖课的是主上帝，咱来每一天转来这个思考，每一天转来这个提醒，每一天转来这款的反省，咱同心来祈祷。阿爸爸，你原谅我，竟然我咧放弃，我咧限制，我无认捌你。竟然我咧传讲，我无提起你的名。竟然我有这个权柄，我违背你的旨意。竟然我咧讲一寡劝勉人的话的时阵，我所挖过的毋是你，求你赦免，求你帮助我，定心，甲你结连，伫圣心内面，我要诚做一体，要甲你诚做一体，嘛要甲阮的兄弟姊妹诚做一体，帮助我看无家己。要陪阮的十字架来跟对耶稣的脚步，祈祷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